公公的过，公公的过啊！你船了囡仔看真猛，无人的青草，无人生活，心内感觉特别歹。嘴我讲，地做特别海，沙无这都市的爱，我亲亲像镜头的海。叫你的海比咱多少？你的人生就大人的时阵都过去，未来都变相的快乐。讲笑对讲真话是欺负，是恶，是风景，是希望，是历史。一支分是咱呼吸的青春，我是手土，是天空，是想象，是希望，互咱感觉是幸福。但一个无情的话，往事的个，看你的眼神故事，咱是道路，咱是美丽，我要面对，为你一条歌，为你一杯酒，一嘴烟火打，来个回首。你的环境里，你的风景，你的原则里，你的欢乐。像是自由，世界像是自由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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在这个应该说很久没有表演了，就是大概半年了吧，就是这段时间疫情的关系，所以其实有一点紧张真的，但是又很兴奋，因为今天这个距离也是比较算是近的，没有护城河的这样。对，而且也是那个就是怎么讲，很欢乐的一个气氛，就是有节庆的感觉。对对，有哥哥姐姐们，然后有这同辈的朋友，然后也有一些比较年轻的朋友这样，然后也有一些小朋友，所以我觉得这有一种中秋团圆的感觉，对对对，特别的感觉，温馨。持续入秋了，佳节倍思亲，这个时候，对，就是要也是宣导一下，有空呢还是多跟家人朋友呢聚聚。是，尤其是像在今年这种，我觉得今年是一个蛮奇特的一个，蛮奇幻的一年。那也是能够在这样的时间里面呢，给自己一点内心的对话，真的想一想，对，就是人生的这个意义呢，到底除了工作以外，还有什么更重要的事情？真的，所以呢，我们要好好的活在当下。活在当下，正面积极努力，对，对，更值了。对，哇，没想到经过半年没有表演，在家反省的我，也成长了许多，真的，感觉整个人都成熟起来了。以前在台上都随便讲一些有的没的，没想到现在还能分享一些正面能量给大家，献手心。不然我们刚才在休息的时候有在看那个北投车站的历史，就是现在这个建筑，它这个建筑听说以前是在那个，台湾民俗村，差点讲错，对对对，台湾有先搬到那边去做一个展示，对对，那时候就是拆掉这样整个乙区那里，后来我们这边的就是亲朋好友就是再把它请回来，对。所以大家现在可以看到，这个是非常难得的事情。对，而且它其实那个上面的那个，那个老虎窗，你看那个其实有一个，你左边那个是这个比较开嘛，对。然后我们刚刚就在想说，为什么会这样？是不是它是有一些那个，就是字面上的一些禁忌，比如说，人家不喜欢讲4，对，就是或是说不喜欢有一些跟4有关的数字，所以就把它隔开，这样变成3+1，然后后来去了解一下，发现是因为那个时候呢，因为后面人潮越来越多，所以为了在扩充这个车站这个建筑的部分呢，就另外在左边这个再给它就是等于说给它 combo 下去，然后所以中间就会有一个比较大的间隔这样，所以不是我们原本想的那个3+1啦，对，但是其实有时候也是觉得台湾也蛮喜欢几加几，比如说这个我小弟本身很喜欢研究一些591的这个资讯，因为就是有这个
这个自产啊居住品质没有自产，对，还没办法，对，但有这个居住品质的一个怎么讲，追求跟渴望，所以常在那边看，然后就是会有那种2+1房、1+1房这样子，它其实就是2房或者是3房，对，所以今天我们在这边表演呢，也是带来一个3+1的演出，对，3+1首，大家应该听得懂了哦，对。但呢，为了就是我们没有在讲笑话，不用笑没关系。对，我们要去听别人认真的这样。对，所以刚刚既然讲到591呢，最近实在是觉得房市呢又在不断的给它回温，又在升温这样，所以呢，距离我成家的这个目标呢又拉出了一段很大的距离。真的。对，没关系。我们还是能够好好活在当下，活在当下。然后呢，这首歌，接下来这首歌呢是以前我跟他收妹呢是室友，对，那时候我刚发片，住在泸州5楼，然后每天就要爬那个楼梯这样5楼上下，然后呢就是在那样的一个生活状态下呢，其实就是每天就希望自己能够努力的，能够在音乐或者是有工作机会的部分好好的充实。然后呢，就是希望能够今天比明天更好，对。然后所以那个时候呢，就每天在家，我们就是都没有什么太大的娱乐啦，真的，就是也没有办网路啊，也没有看电视啊，没电视，在家就是也没有吹冷气，因为也没有冷气，对，所以就是只有屋顶上那个砰那个感觉随时会掉下来的那种血滴子的电风扇，对，陪伴我们，然后就。碰巴铁在那边弹吉他这样，真的，所以非常的怀念。然后在那个时候呢，我就写了一首歌，就是特别为了我们泸州呢那个时候的生活做一点记录，所以这个叫做泸勒佛尼亚，大家一起摇摆一下。喂，阿弟们，加油！就住在这个地方，叫做泸勒佛尼亚，那里没有他们口中的所谓加州的阳光。对于未来的我感到想象世界会是怎么样的？来自1986，差不多的朋友们有这么的启发。住在泸勒佛尼亚，其实也算不方便，就算我睡到下午2、3点，也还有早餐店。想你以来，卖寻家水，我只想要来唱一条歌，我就住在泸勒佛尼亚，我想听小的起来的陪伴，小的。通常这就是会有个 DJ 在来录了。什么未来，莫想这多，我只想要来唱一条歌。我就住一个泸勒佛尼亚，我想听。小的起来的陪伴，小的人无去这里的行，
谢大家。对，这个才应该有在吃哈。没有，哈哈，对，宣导一下最近的那个 MV 啊，就是水哥呢里面有一些吃槟榔的画面，那单纯就是为了戏剧效果，所以稍微活络一下我的咀嚼肌，对，但是呢，平常呢其实奉劝大家这个槟榔少吃哈，就真的是会有一些致癌的可能性，所以我们的 MV 不是要鼓励大家吃槟榔，对，在此宣导一下，好，然后呢，接下来要介绍这个 Puzzle Man。嗨，大家安，那个 Puzzle Man。Puzzle Man，我们那时候在同窗3、4年吧。哦，有哦。对，然後也一起很多演出啦，就很多很棒的回忆，然后很多很棒的这个音乐的旅程，然后Puzzle 接下来也要准备他的个人专辑，对，就大家可以期待，然后支持一下。然后呢，接下来希望呢，大家先来感受一下我们Puzzle Man呢，其实他在2年前吧，这个差不多就已经有一张他个人的那个单曲，对，然后这首歌也是蛮有意义的，对，对我个人来说就是蛮有意义的，要不要让大家感受一下？好，那我来唱一下这首歌，这样子。好，这个歌名叫做煎饺放太久就会变冷。好，这个是笑话了，可以笑了，谢谢。他就是对我来说，他在讲一个时间观念，这样就是大家不要一直拖延，不然煎饺放太久就会变。真的哎。对，就是时间一去不复返。没错，不要浪费时间这样。对呀，那我们来试试看了哈。好。耶。副歌麻烦大家帮我唱一下，唱煎饺2个字就好了。煎饺。对，煎饺。耶。准备哦！煎饺，放太久就会变冷。煎饺，放太久就会变冷。煎饺，放太久就会变冷。煎饺，耶！煎饺，放太久就会变冷。煎饺，放太久就会变冷。煎饺，放太久就会变冷。煎饺，耶！先把饺子放在锅子排站好，然后加点油，再加水焖到有味道。想要煎饺不粘锅，就要使用热锅冷油的技巧。先把锅子加热，加入少许油，摇晃锅子，让油均匀的沾上锅。之后将此锅内的热油倒回油桶，再加些冷油。哦，这招叫做热锅冷油。回去问你妈妈知不知道热锅冷油？这招叫做热锅冷油。这招叫做什么？新北投尖叫声。尖叫声，尖饺被煎的时候的声音。放太久就会变冷。煎饺，放太久就会变冷。煎饺，放太久就会变冷。煎饺，耶！煎饺，放太久就会变冷。煎饺，放太久就会变冷。煎饺，放太久就会变冷。煎饺，现包的饺子最好，冷冻的饺子就要挑，高丽菜和韭菜都有人要好消化，猪肉的口感好。我其实没有很懂，这些都不懂得到。想要不变容也不可能，想要不劳而获不可能，想要无中生有不可能，想了那么多的事都不可能。事情有白就会有黑，是好是坏它没有绝对，常常想起不遂位置或已远离。最重要的事就是煎饺，太久就会变冷。煎饺，气，放太久就会变冷。煎饺，放太久就会变冷。煎饺，好，正常。煎饺，放太久就会变冷。煎饺，放太久就会变冷。煎饺，放太久就会变冷。煎饺，耶！
谢谢。是哟。接收内，尖角放太久就会变人，真的。所以那个要把握当下，尖角熟了就给它吃下去。是的，是一个蛮有意义的歌。不要害羞，不要害羞，真的，一起。不过我在这个特别的日子而且今天又天气又好，然后又就是天空又很漂亮，真的。对，好，接下来呢带来最后一首歌，然后呢希望大家呢一起用力的跳舞，然后呢也可以一起用力的唱，对，就是也可以把那个放在家里的这个能量给它宣泄出来，好不好？出来上衬衫蛮好看的。台北市的马路总是人跟踪，你的闪光绿灯把我时针穿梭，我家的方向就在回旋，去见市民大道像是进入在一起了，节奏太紧急，像死亡要逼近，基隆路是一条不踏进的禁地。不需要成为举动出色的嫌疑。礼拜五的晚上，赶路的朋友们都是心脏血压升高了，继续的赛吧。礼拜五的晚上，赶路的朋友们都是心脏血压升高了，这首跟我一起唱。OK， 群魔乱舞的慢舞。抬杠要起来，抬杠要起来。带一个气氛，北投地动，怎么样？北投地动。我感觉想带哦，来。整个台北主力盖的22K 的数字，买不起任何地方。这样的游戏好比在玩大富翁，神话的定律停在松江路人文主动。这个都市里，进步的科技多了一只眼睛，让我看到了变慢的文明，也同时办到了它的当作武器。我们都心急，把会破了我的心情。我的生活除了靠边境，差点车祸讲了三字经了。哇滴滴隆，哇滴滴隆，哇滴滴隆，哇滴滴隆。哇滴滴隆，哇滴滴隆，哇滴滴隆，哇滴滴隆。
同乐，感谢。还可以继续站一下。然后如果等一下回去呢，就是注意安全，戴上口罩，好，然后我们很快再见面，谢谢大家。